好，我是欧妹，今天来把这里的辣椒全部都摘了。把这辣椒摘完，就把辣椒树拔了。你两个去哪里玩了呀？这么高兴，摘完了一大盆辣椒。这还有一些茄子，摘了。这个是青菜苗，把地稍微挖一下，青菜就栽到这块地里面。忙碌大半天了，现在来做点吃的。有辣椒、茄子、魔芋豆腐和肉，今天就来做个大杂烩。这个是手工魔芋豆腐，看着粗糙，但很好吃的。肉炒断生，放入姜蒜、烧辣椒、辣椒、西红柿，翻炒一会儿，把魔芋豆腐和茄子放进来。现在调个味，盐、酱油、蚝油、可以了，打点葱花进来。开饭了，大锅菜下饭无敌。